你怂恿一众信众，逼得他走投无路。你手上没有沾血，就能说自己是干净的吗？可杀他的不是我，就算把我带到圣长面前，我也无罪。杀人是死罪，在宫中大刑巫蛊也是死罪。你刚刚都招了呀？我没有，退后。县主，我没有，都是宫莲，都是宫莲。县主，不是我。带走。是，都是宫莲。我没有，我没有。人跑了。好了。白修罗，白修罗，送给你。这是送给我的胭脂吗？对，用了它，你的眼睛就会回来，我的眼睛就可以回来了。不行，我不要，我不要！有个女孩说，只有她死掉，你才会把眼睛还给我。之后呢？我当然不让她死掉啊！我说我不要你帮我了，反正卢一坚回来之后会治好我的。我还给你了，我不要你吃我的眼睛了。那，你能不让他死吗？好吗？他去哪儿了？他为什么会死？他没死，他说他累了，他想休息一会儿。之后呢？然后。就变成小鸟，飞走了。它飞走啦，跟它长得有点像。你认识它吗？它叫……它叫……宫莲。宫莲，白修罗，终于见面了。你为何会在这儿？他也想看神仙，我就让他躲在这儿了。他从未中过你和王安平的眼术，他只是心性简单，对所见所闻都信以为真罢了。这是毒胭脂。你想毒死董才人，为宫莲复仇。他不是杀害你姐姐的帮凶。跟我回那一局吧。等你很久了，白修罗。我没想到。我知道。你想像你姐姐一样，从这里跳下去。真高啊！他站在这儿的时候一定很害怕，可他身后有更让他害怕的东西。他
他无路可退，只能从这儿跳下去。你不是逼死宫莲的人，你一直想救他。我知道所有的一切，但我救不了他。那些人已经为了白修罗疯魔了。王安平究竟为何一定要他死？因为人的欲望总是无休无止，得意忘食。起初大家向白修罗所祈请的，只是救命的药材，冬日足量的炭火，回家探亲的机会。但渐渐的，这是世节日，他们留给白修罗的愿望，你安排一下，看看怎么做。他们要伤人，他在上世前一直被欺负，是先被对方用热油泼了手，差点连饭都做不了。这个人更可怜，不善言辞，得罪了长氏，大冬天的换衣连热水都不让用，2只手生满了冻疮。哎呦，着实可怜呀。那便要同僚失掉右手，毒害长氏吗？略施小惩，略施小惩。他们都极为虔诚，他平日里也帮了别人不少忙啊。或者，你想想看，该怎么帮他们，总不能寒了他们的心吧？哎呀，姑娘。怪不得，我听说你最近出手阔绰，像是有了什么来钱的路。小点声！原来你一直都在暗中收钱财，这就是他们表达虔诚的法子，这就是你非帮他们不可的原因吗？咱们帮了他们那么大的忙，他们表示一下谢意，怎么了？我逼他们了吗？都是他们自愿的。你要是想要，我分你一半便是。你简直不可理喻！为了钱，你现在要伤人。那我来这儿，不也就是跟你商量此事儿的吗？啊！你根本就不知道他们被欺辱成什么样了。咱们不光要扬善，那也得惩恶。那中毒后的长氏，若也找白修罗祈请惩罚伤他之人呢？那我也得看。如果长氏的供养比这些钱财多1倍呢？哎呀，这就不是钱的事儿了。把钱还回去，这些纸条你也拿回去吧。好，按你所说，伤人的事儿，你不做便是了。但是剩下这些个，你还是看看，想想办法帮帮他们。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大家祈求的事情开始变了。祈求过更好的生活，祈求更多晋升的机会，祈求对自己有威胁的人倒霉。我相信，他们都在困苦之中，但凭什么是由我们来决定他们应该想要什么，应该得到多少呢？那我怎么办啊？大家相信白修罗是无所不能的神仙，但公园知道，虚构出这个神仙的是人，帮助他们完成心愿的自始至终也是人。
姐姐这么做的初心，是想编织出一张善意的互助之网。但随着信徒们对白修罗愈发坚信，这张善意之网也捕捞到了贪婪和罪恶。那2张祈求伤害别人的纸条，让姐姐深受打击。姐姐，别再胡思乱想了。夫君，你说我是不是做错了？你没错，你也只是想帮别人而已。你如果不想做，就不做了。姐姐理解，人们会有各种愿望和欲求，她也知道。他没有资格去规定向白修罗祈求的人应该祈求怎样的心愿，更没有资格去审判这些心愿的对错。本来姐姐还有些犹豫，直到3天后，她听闻浣衣处的长士将勾吻误当作金银花泡水服下，中毒昏迷，她便决定无论如何都要停止这一切。但王安平已经沉迷在白修罗的身份给他带来的满足和虚荣里，他不会轻易同意宫莲的决定的。因为没有了宫莲，也就不会有白修罗。王安平威逼利诱、软磨硬泡，姐姐都不为所动。她不相信王安平能够善用她所掌握的这一切。她告诉王安平，如果不肯停止，她就将揭露他在宫中行巫蛊之事。姐姐还将所有白修罗信徒的任职之处、所需之事的记录全部烧掉。王安平愤怒不已，扬言不会放过姐姐。他编造了迎请白修罗的谎言，让那些信徒逼死宫莲。起初，他们都还来恭喜姐姐，对姐姐表现出极大的羡慕和期待。姐姐知道这是王安平的阴谋，自然不肯去赴死。她还告诉这些人，白修罗入梦只是利用眼术营造的心理暗示。但无一人肯相信。对，因为他们都曾真实的被帮助过，都得到过白修罗所谓的恩赐，所以他们要为了一个虚幻的神仙，逼死一个人，逼死一个真心又不求回报的帮助了他们的人。
姐姐。求求你放过我！星途公莲，你若不引请白修罗，下次可就没这么好运了。姐姐，是我，怎么了？你听到了吗？他们说要来杀我。姐姐，别怕。我想去跟他们拼命。但我不知道他们是谁，我想去找王安平理论，但姐姐不让我暴露。她说她会努力成长，如果她真的被王安平逼死，我无论如何也要保护好自己，揭露王安平的真面目。后面的事你应该都知道。我的姐姐还是被他们逼死的。好一个鱼目混珠！此事牵涉甚广，袁绍卿，还请将人交由刑部以便详查。人是我抓的，自然要交由大理寺来审理。袁绍卿，赵侍郎，嫌犯叶平安是从你手里逃走的，就算是你无意放了他，也难逃渎职之责。这件事，你就别插手了。无赦人，这个赵峰，上书过圣上，称太子才是正统。你去趟新开狱，告诉周明，赵峰牵涉严甲案，周明知道要如何从赵峰那儿搜到证据。是。案犯叶平安私受甲胄，拒捕逃窜王子无天，流窜于洛州。举告去向者，赏银100两；驻官府缉拿者，赏银1000两。而若有敢助其藏匿者，与之同罪。这叶平安怎么这么多事儿？就是啊。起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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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吵什么吵？没看见有人在睡觉吗？你怎么敢这么嚣张呢？你知道这是哪儿吗？这可不是一般的牢狱，
这是大理寺玉。就算你是刀口嗜血的人，在这儿，你是龙你得给我盘着，是虎得给我卧着。哎，你月俸多少啊？啊，400文1斗的盐，你的月俸又能买多少？不是你什么意思啊你？既然露出了真面目，就别装什么私盐犯了。现如今，叶平安的罪行不是贩卖私盐那么简单，他私藏甲胄，据大风律法，1甲顶3弩，3甲进地府。这你不会不知道吧？哼，左右都是个死字，罪名或大或小，有关系吗？我就问你2件事：一，你们与黄一民之间是什么关系？2，叶平安此刻在哪里？哼，我就知道，让你这样的硬骨头开口，没那么容易，所以我早有准备。要对我用什么刑啊？一块儿上吧。那倒是不必，只是你这本名本该无从查证，可我还是找着了。裘银，你本是一介农户，因田地被霸占，被逼成了流民，后靠江湖朋友救济，才学得一身武艺，以做打手为生，所以你这心底就刻了个义字。你从哪里知道的？怎么，我说的不对吗？像我这样的人，义字大过天。朋友和亲人之间没有区别，你们这些狗官不会明白的。说得好，那我今天倒要看看，在朋友和真正的亲人面前，你该怎么选。我要是没记错的话，在阮阳县，你还有个表弟吧？不如我将他接来探望你，如何？我即刻便去，替你好好照顾照顾他。哎，不用，我可以回答你第一个问题。这1年来，我们都在摸索盐路。因为我们知道武幽境需要盐。那你们怎么知道康平王此时会因扬州千户状告合议而停掉所有扬州的盐路？难不成前些日子送去大理寺状告合议贪没漕运费的信是出自叶平安的手笔呢？哼，不错。至于那个什么黄一民，我们并不认识，只是因为他的名头比较响亮，我们才借来一用。他倒编了一首好故事啊！那封状告信上写的可不是假话，还有你那个好岳父，从去年至今，就以捉拿流寇、看守盐田为由，派人到盐地去，花样百出的霸占农户的田地，害得多少人成了流民，不得不去做了私盐贩。嘿，你这反贼，竟敢肆意诋毁康平王叶平安！告诉我，叶平安此刻人在哪儿？开门！来，他服用过什么？没有啊，进来就喝了2碗水啊。去找郎中。他若死了，我拿你试问。是。
这个叶平安嘴里一句实话都没有。他呀，一向擅长无中生有的把戏。严的是，再想办法吧。那几副山纹甲哪儿来的呀？正你要把叶平安抓来审问，私藏铠甲的是他。你明知私藏铠甲是重罪，何必要用？若不是用铠甲，叶平安就能安然无恙地解释他的言从何而来。他回来了，那争斗便开始了。这一次，需将他一招致命。怎么样了？任帆现在状况很差，不适合替身。给我查！我倒想看看，什么人敢在大理寺内下毒。吩咐下去，除我之外，任何人不得接近此人的牢房。是。少卿，我想找你单独聊聊。有话直说。刚才那个老头有几句话说的没错，就凭我现在这点俸禄，我吃盐都不敢放开了吃。哼，都是些挑拨是非的话。你平日里俸禄虽然不高，可康平王私底下没少给你好处吧？所以我想，我指望少卿你能提拔我的想法错了。我当初就应该跟康平王……哎，少卿，你说现在我能反悔吗？这是康平王给你的定亲礼，小人可不敢收。哎，他现在呀，就是你事成后的赏金。我原本打算将他交付给文宇，既然你求功心切，我便将他交付于你。什么事儿啊？去曹州找真正的黄一民，游说他卖私盐给我们。我打听过了，他卖的私盐的确便宜。若真能成就此事，你便替我在康平王那儿立下了大功。哎，可这曹州我人生地不熟的，就算我见到了真的黄一民，他恐怕也很难见我一面吧。若是没有半点把握，我自然也不会让文宇去办此事了。打开看看。这是信物。黄一民这个私盐贩，重利，更重情。他膝下有一子，名叫黄芪。恰巧我结识了一位经商的朋友，多年前在黄芪被响马追杀之时，舍身相救。黄芪便将这颗打掉的牙齿赠予了我那位朋友，允他日后但凡有事，他定会鼎力相助。放心吧，定不负少卿重托。限你3日，就是将马腿跑断，也要将此事办成。是。
侍御史。去年圣上忽然召我，说我用龙鳞弃烛之刑，辱没了娥皇女英帝顺。我挨了圣上好一顿训斥，被勒令静思己过至今，都是拜那叶平安所赐。我可是日思夜想着要将他一点点剥皮摘骨。圣上如今调侍御史来这丽景门的新开狱，分明还是想重用你的。那周弥去年与我同品，今虽已荣冠殿中少监，我可得抓住这个机会立功，让圣上看到，我才是那个最能干实事的人。叶平安私藏铠甲，必是图谋造反，你说对吗？当然，当然，抓住他，就是我的大功一件。可是，他会躲在哪儿呢？若是藏进深山，这可不好找。我熟悉他的路数，他现在应该就在圣都。等冬日过了，圣都的花儿就都开了。可不知道那时，有心思赏花的是我们，还是我们的对手？要说这吴显儿出手还真是毒辣，竟然拿私授铠甲给你扣个谋逆的帽子。显儿啊，是想封住我的退路。俗话说得好，一甲定三弩，三甲进地府。律法严禁私甲，不该有外流才对。也不知他是从何处得来的。静夫子那边呢？我们真不用管了吗？虽说进大理寺不是什么好事，但在里面的确比别处更安全。对，平安说的没错，现在我们反而是更危险。海捕文书一下，再想做什么都很难。黑市也不安全，毕竟图利的人多，那些赏银足以让许多人眼红。那我们选择回城，岂不是走错了？现在宵禁时间已过，我们就算想出城也不可能啊。进城难，出城也难，但我们要做的事情必须留在城内。这千秋阁木雕，父亲雕刻了整整1年，这份耐心，女儿实在佩服。楼起需要费很大力气，而楼塌只是转瞬之间。父亲，可否将派去看守炎帝的官员调回京来？他们霸占炎帝周围的农田，使农户成了流民。这不但触犯圣上大忌，更会让百姓对武士怀恨在心。要想这楼阁屹立不倒，最重要的是根基稳固。有地有良言在手，士族就稳固。而圣上居于顶上，为父在中间这个位置，既要维护士族的根基，又要为圣上分忧，难啊！丹楼阁能伫立于大地之上，靠的正是民如垒土，遍布四方。为了世家而失民心，得不偿失。父亲，若你真期盼圣上100年之后武士继位，就更不该图世家一时之耻，而忘民心长远。贤儿，那些铠甲，你是从哪里得来的？女儿曾救过一位将军的命，向他借几副铠甲不是难事。这位将军，你从来没跟为父提起过。有机会再与父亲细说。眼下当务之急是找到叶平安。女儿认为，他就躲在圣都。张尚书回京了，你向他借调一队刑部的人，
叶平安既然敢回来，就让他偿命吧。石御史，兄弟们把圣都内外都翻了个遍，他曾经待过的医馆、万国乡、布方，我们皆搜了一遍，都没有发现叶平安的踪迹。翻了个底朝天，延庆坊旁边的黑市翻过了没有？没有。走。张尚书，海捕文书下了已有7日，再抓不到人，我父亲那儿可就不好交代了。刑部现在已经加派了人手，还请康平王再宽限几日，最多3日。我要见到活的叶平安。张尚书，无赦人，有人接了布告，在黑市的九龙阁发现了嫌犯叶平安的踪迹。哦吼，来得正好。张尚书，我与你一同前去，捉拿叶平安。少卿，探子回报，有人说叶平安藏于黑市。好酒好酒啊，尝一尝！哎，尝一尝好酒啊，下降的。不行。这是，咱们是悄悄的查，还是？我们办事什么时候还需要悄悄的？所有人，回屋，点灯，敞门。3声之后，谁还在街上，就是侵犯同党，杀无赦。哪间屋子未点亮烛，未开门，亦杀无赦。3、2、1。就挨家挨户的搜，抓到叶平安者，重赏。安爷，库里正带人在黑市搜捕你。平安，我们快走吧。恐怕走不了了。啊，平安，现在该怎么办？既然走不了，那就不走了。东侧的灯烛不知道为什么全都亮起来了。东边搜查完毕，没有。石御史，这边也没搜到。给我往西搜。是。平安，我好像嗅到了猎物的味道。所有人，包围九龙阁。是。是丽郡的人，他们要进来了。
这人，张尚书，我显儿也来了。他当然会来。这儿还真是热闹啊，张尚书。此处便是九龙阁。明白，动手抓人。慢着！厉公，这是何意啊？何意？九龙阁是我先发现的。叶平安前涉私盐，后涉铠甲，案情复杂，必须由刑部带走详审。何况此案我最了解详情，就不劳侍御史费心了。他贩卖铠甲，就是有谋反之嫌。凡涉及谋反二字，必得进新开狱走一走。此事我非管不可。叶平安，你已无退路，从屋里出来吧。看来他并不买厉公的账，还得是我亲自去请他。让开，厉俊，你就不怕我在圣上面前参你一本，让你吃不了兜着走吗？让开！平安，怎么办呀？他们要进来了。你是？真人修道已久，平安今日来，是想向你求一解。你有何困惑？我曾对往事心中有愧，后来终于将那往事做了个了结。今后可否放过自己，又可否放过别人？物壮则老，盈满则亏。有些人身居高位，行事却不合乎于道，迟早会消亡。人又何须再去介入天道？我能寻到真人，是一份机缘。机缘既已至，我也该下山了。